2月30日，蒋劲夫深夜更新动态，他不但自曝在监狱里的感受，还主动向前女友中蒲优花伸出橄榄枝，表达关爱之情。天会下雨，别冒雨回家，别忘了找一个帮你撑伞的人。蒋劲夫透露自己在监狱里面的时候，中蒲优花曾经来看过，他还提到早前送给对方一把油纸伞，希望中蒲优花就当做道别时的礼物，再见面时不要还给他。二是两人已经分手，不知蒋劲夫所说的油纸伞是不是这一把呢？蒋劲夫国内律师随后正式发布律师声明，确认蒋劲夫已经出狱。画一下重点：一，蒋劲夫已于12月28日收到日本检察机关不起诉状态的释放决定，完全恢复人身自由。二，不出意外的话，检方不久就会正式出具不起诉决定，同时蒋劲夫不会有案底。第二点中用到了基本上和不出意外这样的字眼，让关心蒋劲夫的人多少还是捏一把汗三。在蒋劲夫接受调查期间，网上有一大堆的谣言，他没能及时回应澄清表示道歉。四，蒋劲夫会吸取教训，以后努力工作，积极健康的生活。律师声明中没有对中蒲优花表达歉意之后，蒋劲夫律师对于声明又做了详细解读，其中对于蒋劲夫为什么会被释放以及不起诉的概念和意义做了详细说明。一，蒋劲夫不但完全恢复人身自由，而且随时可以回国。二，检方决定对蒋劲夫不起诉，可能出自三种考虑：行为不构成犯罪或证据不充分，不满足公诉要件，犯罪情节轻微，危害不大，没有必要起诉。三，不起诉蒋劲夫就代表着没有刑事处罚，虽然有错但没有犯罪，更不会留下犯罪前科。换言之，在法律方面，蒋劲夫没有案底和污点，可以自由出入包括日本在内的任何国家。此前有媒体报道称，蒋劲夫与中蒲优花和解，从律师解读来看，该说法并不正确。网友评论，所以说不是和解了事，而是日检方决定不起诉，意思是花花没能让蒋坐牢，也没能拿到巨款，中蒲优花之前所说的大部分都是谎言了。